第14课唐生唐渣一表并列关系。拉玛唐滚波解君奖杯样啦，恰切罗顶礼上师及护主尊德妙吉祥。二表随同关系。唐扎瓦与什么相似？唐典把具有什么？唐戒把连同什么？唐贼瓦与什么远离？唐贼瓦与什么相关联？唐吞把与什么相随顺？唐给瓦与什么相违？唐吉把与什么相同？唐塔得把与什么相异？唐吞蒙瓦与什么共通？唐吞蒙马银把与什么不共？三表起始语气，培益亚波中堂，好好练习藏文吧。